我差谢谢点选了另您的评价外一家，那家后来我在网上也看到一些不好的一些视频评论，还挺幸运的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先过瓷砖空鼓吧。瓷砖的话是允许空鼓的，它空鼓率的话不超过一面砖的5%，不超过一面墙的15%。然后地砖的话是不允许空鼓的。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平整度，可以摸一下这4个角。从这侧面摸，看一下会不会对对对硌手。地砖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脚给它搓一下，就是它有没有硌脚，这方法比较好用啊。我们敲一下，我们每一面砖都有敲啊。因为这个后面这个墙是空的。那我们边敲的话，我说一下这个小条儿，外面很多人是没有的，转了面板之后啊，它就是一个黑的镂空的。然后这边这个整地阀啊，我们是用了一块整砖给它挖的。如果说2片砖拼的话，它以后的话也有漏烟的风险。他把那个煤气，就是那个表后面啊，都给贴上了。有的师傅手伸不进去，他就不贴了，偷懒是吧？对对对，像这根管子后面，这边其实也是不好贴。对，所以说看细节嘛。像这种地方就是很关键的。这里再敲一下。靠墙边，靠墙边是有一点，因为本来的话，像这种有重心的地方，拿东西给撑住还好，因为它边上到时候会用胶给它收掉。这里有一点这样的啊，就是说地砖的空鼓的话，它是有一定的概率性问题。上工看一下，试着给它一边敲一边给它放点浆处理一下。好了，然后还有一个问题，上工，今天总算逮到你了。这音响是没有缝的啊，这没缝的话，你软网给它拉一个，不然没缝做上去都肯定掉的。下一步检测墙地的平整度，就是2米以内的话，误差不能大于2毫。侧面看一下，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还有这个直角，没有任何问题的，也没问题。我们拿塞尺试一下，好吧？1毫米。然后再看一下阳台，像这种大空间的话，居中验一下。这个基本上没缝隙。那我们下一步，我们去检查一下我们的地漏。地漏的话，第一我们看一下它是在管子的正中，第二个看我们的有没有断层，断层是没有的啊。我看这个淋浴房是一个回字形的，可以拿手边上摸一圈。还有我看一下我们的马桶管子必须要高出地砖，等到后期装反正砖的时候，把它多地方去掉。那我们下一步我们看一下坡度，最重要一点就是说淋浴房的坡度，我们看一下它一个最低点，最低点的话是7公分，看一下一个最高点，最高点是5公分，这里比这里低2公分。同一水平线上，数字越大越低。再测一下旁边这里，还有一整个斜角下去。这个是4.8公分，这是最高点。那我们看这里5.4、5.8的样子，这里比这里低2个毫。干区是没有坡度的，干区如果有坡度的话，你的马桶就爆缸了。下一个我们就验一下90度角了。首先这里肯定是有一个台杯柜的，我们看一下它成不成90度，正负零。那我们走到这里来了，我们顺便看一下这个花洒是不是水皮。如果现在的话，网红花洒比较多，可能不好安装。那我们这个时候一定要给它量一下，是不是在同一水平线上，刚好是在一个正中心。然后那下面验收一下我们的木工。首先的话，我们看这个点，这点是我觉得是非常关键的。全部都是 L 型，防止是什么呢？这种转角的地方，它这种切角后期可能会开裂，所以全部都是整板做的这样的一个切割。用于整张板给它切了一个7字角，也是一样的，避开这种远水缝。哎，这个我们一定要内嵌到墙体里面去。如果它只是在表面的话，这个地方以后不会开裂。然后这种8字角，然后这种不能同缝，这条缝不能跟这条缝在同一个平面上。这里还看得到边笼是用木针加干壁钉来给它固定的啊，不是用钢钉。然后我们的螺丝钉都是采用镀锌的，后期我们用水泥再做一遍那防锈处理。这里发现一个问题了，裸线。像今天所有的问题，陈监理都会全部拍照，做一个记录，然后发到群里，后期统一做一个整改。到时候你们可以在群里验收一下整改的结果。我是觉得黄老师前期的沟通效率非常高。你看我们家其实这2个卫生间也好，都不好处理的。黄老师都是按照我的预期去做出来的。单工的话，几乎每天都会来正他，就是我跟他的打的交道还挺多，事情都提前跟我退休。对，就是上工跟工地的这个粘性非常高。对对对，怎么说呢？我是非常觉得这是我选的很对的一件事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那像未来也是一样的，如果说我们工地发生任何不好的事情啊，就我们也不能保证施工这么漫长的过程这么复杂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如果说真的出现问题，您及时跟我们反馈，跟我们成功或者我都可以。那我也有视频号，像我们这种做自媒体啊、做口碑的这种公司，其实最害怕是什么呢？最珍惜的是自己的羽毛。就像您说的那些视频下面的评论，我们每一个都会看。如果说真的看到不好评，可能1个晚上都睡不着。所以非常感谢你，感谢你。